Hello，Hello，hello, 大家好呀，这里是小姚和小海，嘿嘿，我是小姚，今天由我来给大家解说我自己打的一场女双。这次比赛，女双基本都是，可能以我为主吧，还是因为她们稍微慢一点，然后进攻没那么快，所以每次都是跟她们说了，打完球就马上到网前去，然后其他的球就我来打，就像这个球一样。他接完后场，马上就往前走，就算是防守也是我来防。因为这样子的话，我的发挥空间就大一点，不然很多时候就很麻烦，场上跑的。大家以后如果有这种，就是搭档比自己稍微差很多的，也可以按照这种打法。上去之前主要是要跟搭档讲好。两个人不要抢球，打完球他就直接往前跑，就后场全部都是你来，然后不管是防守还是进攻都是这样子。我的杀球其实不是很重，因为我没有训练，没练力量，我手上就没有之前那么有力。这种上手的抽球，之前海哥有教过的哦，大家可以去看看前面的视频。从这个后场连贯来看，我的动作还是比较大的，收的不够多，不够紧凑。在双打里面，这样子的大动作其实是不好的。大家一定要注意，这样子会拖慢自己的速度，包括球速，包括脚下都会受影响，所以还是不太好。大家看我这个球的步伐可能不太正规啊，大家不要学我这种，因为羽毛球的基础步伐刚开始都是正常跑的，然后一定要跑对的步伐，到后面的话，其实在场上自己会有调整的，所以怎么舒服怎么来，就不会受伤就行了。基本跑熟练了都没关系的，但是刚开始的大家不要学我。像这个球防守的时候，我也没有让他退，因为这样子他退的话可能会防不住，还会影响我的球，所以就让他站得往前一个点就可以了。这个球他上网的时候犹豫了一下，所以速就慢了一点。大家看慢动作可以看到，因为这个犹豫对后面的球都会有影响的。这个球是幸运球，打杆了，然后擦网。这个球他挑的太高了，又在中场，人家直接杀下来，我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因为之前在队里的时候，我是打单打的，我不会打双打，基本就是，所以从现在我打双打的时候，能看出来我这一些跑位啊什么那些都不太正规。因为我确实是自己也不是很喜欢打双打，所以本来退役以后就打的比较少。海哥就是专门打双打的，然后所以每次打双打的东西都是他给大家说。这种反拍高远球打到半场的几率很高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。如果没有把握能打到后场，干脆就过渡好就可以了，放一个网那些也没关系，总比让人家进攻好。好啦好啦，今天的比赛就到这里啦。大家喜欢听我解说，还是喜欢听海哥解说呢？都可以评论区告诉我们哦。谁的呼声高一点，谁就多说一点，嘿嘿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，我们下次再见。欢迎大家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爱你哟。